喂，你干嘛？不能放调理包，先煮面。看时间啊。盖起来了。还没。好，可以了。把水倒掉。全放，全放。赶快搅拌。对，搅拌了。倒热水。8分满哦。可以。还没，还没。可以了。兄弟们，过几天就是老板的生日了，昨天他还在公司扬言谁送的礼物最好，就奖励是年终奖加倍。好家伙，我是那种见钱眼开的人吗？我这不也是为了以后给大家买更多的产品测评吗？所以这个机会我可不能错过。为此，经过千挑万选，我才终于买到了这个飞利浦与波波联名全新推出的剑心天下剃须刀。看看这锅炒饭送长辈送领导必备单品，有这么厉害吗？这要是真的，年终奖全部分给大家，我自己1分都不留。那话不多说，咱们赶紧看看吧。哇，古人说的宝剑锋从磨砺出，说的就是这个飞利浦剑心天下剃须刀吧？这也太霸气了！据说它是从春秋临行暗纹青铜剑中得到的设计灵感，青铜色的机身配色加上装饰青铜剑标志性的菱形花纹遍布机身，还有UI设计的功能指示灯，简约这种不失灵动，低调背后彰显凌厉。这还是剃须刀吗？这活着的那把青铜剑呢？设计是挺独特的，可要是不好用，看老板怎么收拾你。孤陋寡闻，它可是拥有 Skin IQ 动力自适应科技，每秒125次感知胡须状态，根据肤质和胡须情况实时调整更适合你的剃须力度，做到剑斩乱草，绝不拖拉。而且像下巴、人中这些难剃的部位，也完全不用担心，全新的无边形360度灵活刀头，能够更好贴近肌肤，让你剃须丝滑无死角。你们说，要是老板收到这么好的飞利浦剑心天下剃须刀，还不得给我年终奖加倍啊？不说了，我现在就把它拿去送给老板，红包都准备好了，你们就等着我胜利的好消息吧。之前我用橡皮筋成功的捏爆了西瓜和榴莲，但是今天咱们挑战升级，领世界上最硬的蛋——鸵鸟蛋，花了我3个月工资，价格非常的建议，甚至用锯子才能打开。今天科比就参加了1000个橡皮筋，把它力爆，要是失败了，无论是紧跟的还是扁分的，你们要参加作业我全包了。在外头的注意一台苹果手机，可以开自动写作业机器人。话不多说，直接开雷，50根，100根，200根。再来一次，嘿嘿嘿，500个，好累啊！别看这橡皮筋又软又细，连有了手真的疼啊！加油啊！粉丝们的小心心都给安排上来。好，有力量了。不是吧？这1万个橡皮筋全都跑完了，怎么还是不爆啊？这皮筋假的吧？我要投诉这个商家！别狡辩了，你说失败了干什么来着？我花大价钱从日本淘来的海水珍珠棒终于到货了，一共5个，有机会看出超土豪的黄金珍珠。这是日本的马氏贝特棒，特点就是个子特小，价值特高，看完说不定就财富自由了。到时候把我的钱拿出来，全部给你们换手机。你想要什么型号呢？我真的已经等不及了。开！哇，真的有珍珠，不过这味道真的挺大的，一股鸡浓重的鲜腥味，给你们闻一下。你不要过来啊！不过这珍珠还挺圆润，又白又亮，拿去抖锅一定能卖个好价钱。下一个，又有一个，兄弟们，连续2个珍珠，发财啦！再下一个，要是还有珍珠，我就免费承包你们的所有寒假作业，每一科的那种。我的妈妈，还真有！这可以啊！但我事先声明啊，英语我不会，寄给我全选 C。倒数第2个，来个黄金。这咋都是1颗白珍珠？有点奇怪啊，兄弟们！我怀疑是商家自己放进去的。再看最后一个，嘿，还真是，都
都是一颗白珍珠，直接放进去的。算了，不管了，只要钱儿就行。今天的运气真是太好了，一共开出了5个白珍珠，我这就去把它们换成钱，粉丝们都好相信。有结果，你妈通知你们。你们想要什么型号呢？今天我们测生命吸管。哇，听起来好厉害的样子。把我生命还我，我生命没了。据说只要用卡带喝水，无论多脏的水都可以过滤得干干净净，想喝什么喝什么。又吹牛，真的这么厉害？人家的粉丝依然拍一部手机。大家可都看着呢，你可别耍赖，准备一个空瓶，去楼下花坛里挖点泥土，然后再加点水，摇一摇过滤野外的脏水，接着疯狂摇晃。可以看到水已经完全变黑了，上面还漂浮着许多杂质。接着拿出生命吸管。你好，这是他偷挖楼下的土，盗窃公共资源，请你跟我们走一趟。对不起，我不是故意的，我在给粉丝们做视频呢，用完我就还回去。做什么视频？你一个小破网红，还真把自己当回事了？你有粉丝吗？我看你发条视频，你得给我点赞图。来呐，快走，走，什么人呢都是？怎么不管那些不开心的事，是将粗的一头插入水中？看，真的可以过滤干净吧？那手机呢？行，你这也太简单了。那你说，还是要靠我用它喝什么？粉丝选还能成功，还能兑现承诺。你知道中国最惨的网红是谁吗？第1名梁界开箱，曾因使用说唱测评火遍全网，如今无人问津，直播间人数少得可怜，发完视频粉丝都嫌弃从不点赞。其实他私下里做视频非常努力，每天工作到半夜才下班，他还带粉丝们开盲盒、勒西瓜、折纸飞机，做各种艰难又有趣的挑战。这样的宝藏博主，你确定不了解一下吗？低温鲜牛奶，相信大家都喝过吧，能够为我们提供日常身体所需的营养物质，所以挑选一款好低温鲜牛奶，对于我们的身体健康至关重要。那到底怎么样的低温鲜牛奶才算得上好呢？为此，我买来了市面上常见的3款低温鲜牛奶作为实验对象。那我们怎么辨别自己买到的是不是好的巴氏奶呢？非常简单，第一招，认准包装正面鲜牛奶3个字，横向或纵向连贯标识。第二招，找准品类和标准，一定是巴氏杀菌乳，对应的标准应该是国家强制的 GB19645。第三招，还有免疫球蛋白、乳铁蛋白、乳过氧化物酶等活性营养物质，其中识别关键是乳过氧化物酶。哎，别光说啊，得给大家做个实验，大家不就清楚了吗？没问题，为了实验的科学性，我特地买来了乳铁蛋白、免疫球蛋白2联快速检测卡。觉得专业的粉丝把专业打在公屏上，咱们把3种低温鲜牛奶分别记在检测卡的测试区，然后等待5分钟。5 minutes later. OK， 时间到，结果显示今天低温鲜牛奶中保留了非常充足的乳铁蛋白和免疫球蛋白，而这2款普通低温鲜牛奶的2项指标是不达标的。显而易见，经过75度巴氏杀菌的经典低温鲜牛奶，每100毫升中更是含有3.8克高品质原生鲜活乳蛋白，高出国家标准27%，还有原生高钙125毫克，能够满足人体每日所需的营养摄入。而且通过刚才的实验可以验证，经典鲜牛奶是含有活性营养物质的真巴氏鲜牛奶，其中免疫球蛋白200毫克每升，乳铁蛋白45毫克每升，乳过氧化物酶1500用每升。对于老人、孕妇、年轻人和儿童来说，鲜的经典低温保鲜牛奶这种高蛋白、高钙、高活性营养的肯定是首选啦。所以怎么调制一款好的低温鲜牛奶，你会了吗？